台湾在亚洲的东部，是太平洋西北边的美丽岛屿，清气的中央山脉，守护卡底砖头加城镇。大部分的居民拢生活伫咧离海无远的山甲海的中间。东边的太平洋有乌流流过，西边的台湾海峡有冷暖洋流交汇的大陆平，造就了多样的生态环境，阁有丰富的海洋资源，对渔业的发展特别有帮助。台湾2300万的人口当中，大约有32万人从事渔业生产，包括养殖渔业、沿近海渔业，也阁有远洋渔业。全国养殖面积大约有40000多公顷，渔船拢总有20000多只。这几年，在人民努力打拼，甲政府积极推广辅导之下，渔业成做台湾非常重要的产业。唔仅提供人民稳定的动物性蛋白质来源，嘛，予真侪家庭会当维持生活，进一步予社会安定。目前总产量大约有100万吨，总产值来到新台币900亿。其中，沿近海渔业大约占14%，温柔渔业占44%，养殖渔业占39%，是全世界重要渔业国家之一。在台湾，行政院农业委员会是中央的渔业决策机构，下底是渔业署，是相关的行政主管机关，负责政策的规划。每一个地方政府设有渔业部门，负责执行管理和业务推展。在渔民组织部分，设有一个全国渔会，21个管区内地当中设有39个区渔会。中央在农委会设有水产试验所和6个研究中心，其他另外有金门县等4个地方县市政府设立渔业研究试验机构。在教育传承方面，有10间的大学、9间高级职教学校设有相关科系，为台湾渔业培育人才注入新血。渔业署内底设有远洋渔业开发中心，进行渔船船员安全训练，而且跟教育单位合作开办渔船干部技能训练，来提升整体渔业所及个海上安全。另外，渔业署下底阁设有渔业广播电台，以渔业发展传播相关资讯，服务各方渔民为宗旨。台湾的海岸线有各种不同的地形，在渔业发展的过程中，政府在本岛和其他离岛顶端陆续兴建200多个渔港。每一个渔港因为位置和地理环境的不同，它所适合的渔业功能也对你不同款。大部分的渔民都是在本国的经济海域内地作业，用的是拖棒、铃啊、棒棍、一支钓、棒浪啊、本机棒，阁有三脚虎啊、钓机鱼、甲定地棒，真侪款鱼法，会当抓到真侪无同种类的鱼啊，阁有一挂底车的虾啊、金啊、贝类、螺啊等等。除了提供国内上鲜的鲜肉以外，其中部分更加研发出各种水产加工品，外销世界各国，亲像乌鱼子、花壳啊、鱼腐、罐头，也佮有各种的水产食品。除了自用以外，嘛是送礼上好的选择。因为一挂真味的破坏，
影响找地生态加渔业资源，和这几年的渔业量明显有衰退现象。所以推行渔业资源的保护措施未当过拖。阮伫适当的地点设水产动物繁殖保育区，投设各种人工鱼搭，培育甲放流侪侪种的鱼啊、贝类、生蚵仔，而且举办各种海洋级活动、净滩甲教育宣导，嘛协助组织海洋环保舰队清理海洋废弃物，维护栖地环境。并且管制特定渔期渔获的作业区域，公告休渔期，实施奖励休渔政策补贴措施，修改老旧渔船，一步一步缩减渔业努力量加船队的规模。另外，我嘛推设五乐渔业，辅导部分渔民转型经营海洋体验、生态旅游等事业。在渔港原本的基础顶端，建设出多元的休闲旅游空间，改善渔产环境，推广地方特色产业文化，促进渔产社区经济的再发展。台湾的渔业在百年来不断发展，技术和规模也愈来愈成熟。在民生和经济发展的需求之下，台湾渔船开始航向远洋，作业渔场遍布世界三大洋，主要有素棒、棒棍、猎鳟鱼、猎鳝鱼等几种渔法。透过台湾长久以来渔业成绩，让咱的远洋渔业在世界扮演重要的角色。咱透过联合国海洋法公约，甲联合国渔群协定所建立的公海渔业体制，让台湾成为国际渔业组织的一分子。咱在2016年订定远洋渔业条例，更加会当呼应国际管理趋势。每年也出席过了10场国际相关会议，而且将有关管理措施国内化，前进世界公民的责任和义务。同时，我们也将近20个沿海国家进行渔业合作，不仅保障双方利益，同时也促进防疫。我们饭桌上的好吃物，并不完全是对海里抓到机会，更加多是市场容易取得、品质优良、价钱实在优势鱼翅。台湾在亚洲的位置，家己的创新的优势技术，让台湾在优势鱼业顶头真有名。优势鱼业物种真多，环境嘛无同，亲像真侪优势有鳗、乌骨鱼，兼侪优势有鲈鱼、石斑、沙白鱼，阁有其他像白虾、蛤蟆、蚵仔，甲海洋守望所用是的海里、石斑、红沙等等，食的拢会当平稳，而且就近提供国内优质的鱼产品。台湾受到水土资源有限加农业进口老化限制，需要走向推设优先优势、设施优势、加创新科技优势这些方向来发展。亲像创新科技的冷水性鱼贝类优势技术，阁有以海为产推设海洋守望优势。而且真正甲导入智慧养殖管理技术，推设百大青龙辅导计划，提升养殖渔业的竞争力。这些拢是未来养殖渔业要继续进步的重点。培养繁殖，滴滴生团，一方面减轻海洋渔业资源大库的压力，也会当减少食物碳排放的里程。
时代已经进步到甲唔念爱食饱，嘛爱食卡。这卡唔是偌贵偌稀罕，是食了实在，食了心安。对于2007年推出养殖水产品产销率的制度，通过严谨的生产者，拢爱定时订单养殖管理状况。消费者只要拿起手机啊，来扫产销率的 QR code， 就会知影伊的生产过程。2016年开始，搁在杀出水产品生产追溯制度。强化生产者对产品自主管理的责任，同样只要拿起手机啊，扫水产品生产追溯条码 QR code， 就会知影生产者的基本资讯。另外，佮推出养殖场登录自主管理制度，建立品管流程，佮有疫病防治管理观念。好用时候会当生产出符合国际标准的优良产品。这几年，渔业署嘛继续辅导，在鱼市场推出鱼货无落地的政策，导入 HACCP 食品安全管理系统，优化作业环境，加强卫生安全，建立台湾鱼产品的优质形象，提升国际竞争力。鱼会组织在台湾已经有100年的历史，不仅是政府和渔民之间的交流，也在渔村的生活安定、经验传承顶头，加入带头的角色。下底设有信用部门，在金融保险方面提供渔民具体服务，对渔村的经济、产销发展和经营有非常重要的地位。台湾这几年社会大大转型，加上小资化冲击，户外集中馆成为台湾渔业劳动力的来源之一。咱的政府不断在政策和规范顶端保障因的人权和福利，陆续在各地设立了户外集中馆休困中心，照顾因的工作以外休闲和信用的需求。台湾在各地各有些真济位渔业通信电台，会当在紧急状况的时阵提供救援和联系家属，而且在第一时间掌握资讯，通报海巡单位，是会当前往协助。济济努力变作鱼血的时，辛苦有成果。咱更加爱先进渔业管理的资金，确保海洋资源的永续经营，为打击 IUU 渔业行为，政府有设置24小时的渔业监控中心，推出渔船装设电子渔业汇报系统，派员在国内和国外涉渔港口进行检查，结合渔民家己申报涉渔声明，让渔会有确实的可追溯性。而且推出检准政策，阁有观察员制度，为实现健全的渔业产业结构来打拼。渔业是台湾重要民生产业，也是真侪人受职的来源。为确保渔业长久的发展，阮会继续推出海洋渔业资源的养护和管理工作，并且建立优先水土资源的养殖产业，追求渔业永续经营和自然环境资源的和谐同齐生存。展望未来，政府会继续坚持信念，坚定脚步，带领台湾渔业走向未来，开创新境界，向幸福渔民、安全渔业、富足渔村的愿望继续行。